治疗咳嗽的成药，打广告经常都是标榜止咳化痰。不过，就有医师要提醒大家了，其实咳嗽是身体想要把脏东西给咳出来，才会有这样的身体反应。而化痰其实只能够把痰稍微稀释，比较好咳出来而已，并不是真的把痰给消灭。因此啊，吃了止咳药最好不吃化痰药，吃了化痰药最好别吃止咳药。那这止咳化痰的药，又什么时候才能够勉强试一试呢？我们带你一块来看。咳嗽，到处哭哭嗽，甚至咳到脸色涨红，感冒了想赶快好，到药局针对症状就买药。切那种止咳的药学会啊，那你咳嗽你有痰吗？不是有痰才会咳嗽吗？求求市面上的咳嗽药哪个写的不是止咳化痰？但其实止咳跟化痰不但是两件事，而且还会彼此抵触。止咳跟化痰药它可能是分开的成分。那这时候，假如说你单独只吃止咳的成功情况，你可能你的痰都没有咳出来，全部囤积在你的肺，在你的支气管里面。原来止咳是抑制身体反应，化痰只是稀释掉浓痰，还会囤积在身体里。如果不把痰给咳出来，反而加重的是自己的病情。像这个药，它就是单独的一个单方的止咳 dextromethorphan 的成分。药品成分清楚写上，右旋美沙芬有镇咳效果，而甘油豫创木酯则是化痰。如果自己乱买药吃，恐怕改善不了症状，还会导致肺炎上门。痰液就会积存在呼吸道，那就会让他病情更加恶化。严重的话，甚至它会变成支气管炎，那甚至说不定更严重，就会变成肺炎。止咳药什么人能吃？讲话多了、喉咙干，没有其他流鼻水等感冒症状才可以使用。但如果真的咳得难受又有痰，医师药师一致建议还是对症看诊，才能真正好得快。记者台北采访报道。